早上8点半，朋友们，昨天就在这个服务区边上过夜，晚上很安静，没有什么车。山谷里面一大早啊，雾气弥漫，这个重庆的雾很大，没想到四川这边的雾也很大。咱们今天要去往前面的县城，去充电，可能就在那个充电的附近过夜了，因为充电要充8个小时。咱们早点过去吧，先把饭做了。昨天打包的那一份快餐直接热一下，吃完就走。这个菜搞了一小半，没搞完啊，因为留一半晚上吃的，晚上就不用做饭了。味道还不错。昨天打包的，这是15块钱的快餐，能吃两顿还是蛮不错的。晚上还给吃。主要是味道好吃啊，四川菜，正宗的那个川菜，味道相当不错，超级好吃。现在在这个内地还能吃到这么好吃的这个快餐，如果真的到西藏、新疆了之后就没有了，朋友们，因为那边偏远，那边的物价很贵，炒个菜很贵，这到那边只能自己做饭吃了。因为消费太高。车比较多啊，好多车啊。中午10点，咱们已经到达了四川宜宾市珙县，前面就是珙县的县城了。我现在要去找个充电的地方去充电。到达城区了。哇，这个县城很漂亮啊，房子高楼大厦，不错啊，有点像三线城市一样，好漂亮的城市，这房子都好新啊，你看他们这个县城房子好像三线城市一样，房子修得太好了，很新很新。咱们直奔充电桩，还有3公里就到了。哇，这个充电桩是在城外啊，没想到城外有这么大的山。电机发热了，发热了，休息一下吧。跑了20多公里还没有休息，明显感觉到，哇，这个地方绵绵的大山呐、云南四川交界之处，连房子都不一样了啊！看，这房子它的这个，阳台居然是用木头做成的，朋友们，你们见到过吗？我也是第一次见到用木头做的阳台。这还是个公司啊，会馆，用"会馆"两个字，那该大概是80年代，
现在很少看到用会馆两个字做这个修饰名称了、啊。你别说这大门修得这么古朴，这么古老，仿佛回到了60年代，有点意思啊，有点感觉了。也不知道这个房子啊的主人是谁，为什么把这个房子空闲在此？他现在去哪里了？他住了吗？3层大楼。在这一边啊，有上面也有一个这个修的这个房子，哇，这边是个隧道，宜宾市返乡下乡创业示范园。摸一下电机，看发不发热，哇，有点发热，中场休息10分钟。其实咱们离那个充电的地方很近了、啊、只有不到2公里了。这是一个停车区，可以啊，晚上就在这里过夜了。这本身就是一个露营地。我勒个乖乖，这个线速！我已经迫不及待的想进去了，朋友们，这里太好了，大山之中，环境又这么好，又可以充电。出场，随后到达目的地附近。哎，充电桩呢？找到了。哇，这地方确实不错，里面爽。好久没有碰到这么漂亮的营地了，晚上充完电直接就在这里过夜了，嘿。感觉还不错。你看环境真的不错，朋友们，这是我遇到最漂亮的停车场了，最近还可以充电，关键是太棒了。停车场比较安静，这个四周都是大山，山顶上居然还住了一户别墅啊，看那就有点厉害了啊，已经升起了炊烟，想必那户人家正在做肉吃嘛，吃中饭了，过年了吗？太棒了，这里前面应该是一个厕所，那个厕所是真大呀、啊，不错。哎呀，我也到这边来旅游的车好少啊，就我一辆啊。咱们不说了，先把电给充上再说。现在是上午十点，咱们只需要充到晚上6点，应该就充满了吧？因为今天来得早。电已经充上了。现在中午11点。可能要冲到晚上吧。中午12点，太阳出来了啊，朋友们，这好多天没洗完的衣服，把这个衣服今天洗了晾一下，开始干活。咋啦？你这个觉得，我这个觉得断裤那是洗漱的关系啊。断裤。哦。是收点好一点。袜子可以是吧？
这里是鱿鱼，这是鱿鱼。哦，好的好的，那就把哦把这两个是袜子挂着可以啊。好的好的好的。我充满电了，就明天上午就走了，去西藏去的，旅游的。旅游就晚上得走了嘛。晚上我就停到那边去啊。哎，要的，要的。刚刚管理员过来了。因为这是一个景区，朋友们不能这个晒衣服什么的，但是没办法，我这衣服几天没洗了，今天刚好太阳很好，我必须要把它洗了就晾一下嘛，因为过两天出发了之后是吧，又没有时间去洗了，也没有地方晒了，今天太阳比较好，所以把那个内衣内裤给收了，就是说这个袜子晒一下，这个外面旅行流浪穷游这是很正常的，其实我并不想来这个停车场的，因为要充电嘛，我才到这里来嘛。下午五点了，朋友们，电充了一半了，太阳快下山了。这个山顶上发现了一个别墅，他那个房子建这么高，确实也不容易啊，这下来也不方便。下午五点半，夜幕降临，咱们开始做饭了，朋友们。这边都下班了啊，景区的工作人员都下班了，就我一辆车在这里了，都走了，全都走了，就我一个人在这里。我这充电估计还要充到晚上八点，朋友们，晚上八点充满了，我就在这里过夜就可以了，车也不用动了，明天上午咱们就出发，把这个菜热一下，上午没吃完的。哇，这里居然供火车在上面，这是货运火车。吃完饭了，看这个，这边还能看到一点夕阳，这边是大山，这山谷里面显得非常的静谧。还是蛮不错的，很漂亮的。生活在这里也是蛮幸福的。这是一个散步的好地方，我发现这个天啊，就这个点呢去散步太爽了，找一个山路，找一个林间小道，一个人没人打扰去走一走，那真是一种享受啊，朋友们。这个像这个点是最好的，这个天还没有完全黑下来，那个夜幕啊又披上了一点布蒙蒙的感觉，很有意义。
早上九点起床了，朋友们。早上九点，朋友们起床了。昨天就是在这里充电露营，这里是一个景点。今天上午咱们要走了，今天要进入云南了，可能去往云南的盐津县，大概是100多公里吧，今可能要两天到。早东西全部收拾好了，早上的话这里是没有饭吃的，咱们车上也没有备用的粮食，先走着吧。路什么东西都没有吃，肚子还是比较饿的，朋友们。一路上也没有发现任何的饭馆，吃早饭的地方也没有看到，没有面馆也没有，一路上全是大山。这不行啊，还是要找个地方做饭。我们看前面没有合适的地方。咱们车上只有一袋大米了，煮点稀饭吃下吧。哇，终于发现了一家快餐店，快餐15元每人。哦，那个乖乖，终于可以吃上饭了，朋友们。看一下有啥吃的，有快餐啊？有。哪里啊？你是猪不吗？继续让去。哦，你在记录视频哦。拍抖音。你有好多粉丝哦。30多万粉丝。这里还是属于四川的是吧？啊，对，不用钱了。你从哪边过来的呀？从湖北，从山东过来。那你现在去哪儿啊？去西藏、新疆啊。哦。这个车不用充电吗？要充电，昨天在下面那个花海那个景区充电，在那里过夜。你在哪儿睡觉啊？在车上。看后面睡觉。那后面啊。在车上睡觉。你看人家太阳没有？有。吃饱喝足，咱们继续出发。
哎，这里到了一个小镇，一路上全是大山坡啊，朋友们。这个云南，这个四川进入云南啊，全是山路。这个车啊，摸一下，发热了，我估计要休息。哇，有点烫，中场休息十分钟。这个四川到云南的路估计不好走啊，朋友们。据我的经验来看，这个省与省之间的这个国道啊，都是比较难走的。以前我好像走过一次，那个路啊很小很小，那真的是很刺激啊。估计今天到明天咱们就可以出省了，进入云南，全部是大山，山谷里面雾蒙蒙一片，犹如仙境一般。哇，这是什么车？哎，他们这里这种三轮车都是自行车轮子的，这比较厉害了啊。到了云南这边，这个山上住的都是人家，因为他们这里是山谷。因为他们这里是这个大山嘛，平原很少，所以这个房子建在这个山上，你看全是山上都是房子啊。